今天我们一起来学习每天用的新词吧。今天我用山东里的这个龙的里过来了，就这样啊。第一，number 这个起床，起床，起床，哎呀，他的洗脸，洗脸，那拿的的刷牙。多带的刷牙，多带的牙刷，牙刷，多带的牙膏，牙膏，多带些漱口杯，漱口杯，漱口杯，不漏针的洗面奶，洗面奶，那那的浴液，浴液，浴液。日出十表，洗发水，洗发水，搞小的浴巾，浴巾，日出的白，面巾纸，面巾纸的书，平平平平棒的，平平棒的，梳子，梳子。笔，梳头，梳头，钢皮的，梳头，钢皮的，香水，热梅，香水，热梅。下一遍，我的考卷手机啊。起床，哎呀，他的，洗脸，那拿的的，刷牙，多带的，牙刷，多带的，牙膏。多带些漱口杯，不漏针的洗面奶，那的诺液，浴液，日出十表，洗发水，搞小液，浴巾，日出的白，面巾纸的书，平平棒的梳子，笔，梳头，钢皮的。香水，热梅。好，现在拜拜。